患儿吴某因输注窗口期血液而感染 HIV 的可能性极大。窗口期输血感染，两机构无过错。本周，在福建省卫计委的调查结果面前，对于五岁艾滋女童毛毛的未来，她的父母更加茫然无措。调查认为，正是四年前手术时的一次输血，导致她感染艾滋病毒。然而，由于那位献血者当时正处于艾滋病窗口期，虽然血液已具有传染性，但在现有技术条件下却无法检测，因此无论血站还是医院都无过错。对于这无错的官方解释，毛毛的父母显然无法接受，所有环节都没错，一个五岁孩子染上艾滋病魔，到底是谁的错？而如果真的是技术难题带来的个人悲剧，谁又该为此买单？